第二十七题，取相同质量的碳酸钙与盐酸反应时，下列何组反应物产生气泡的速率最快？那么这要谈的是反应速率。题目里面有所谓的块状跟粉状的碳酸钙，那我们要选的是粉状的反应速率比较快，因为粉状的接触面积比较大，接触面积比较大的反应速率比较快。那么盐酸的浓度有 30% 跟 15%， 我们要挑 30%， 因为浓度大的盐酸反应会比较快，所以我们要选粉状的碳酸钙及浓度 30% 的盐酸。因此第二十七题问我们说，下列何组反应物产生气泡的速率最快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C， 粉末状的碳酸钙加浓度 30% 的盐酸。